大家好，我叫宋紫薇，本科毕业于上海财经大学，今年就读于管院 DDIM 专业，然后是一个双子座女生。关于爱好的话，可能因为我是双子座的关系，所以也比较多变一点，对很多觉得有趣的事情都想稍微尝试一下。之前有坚持跳过一段时间的舞。选择管院作为研究生平台的主要原因，当然是因为管院的资源比较丰富。我认为管院有很强的校友资源，还有教育资源，并且能够为未来的职业发展提供很大的帮助。然后另一方面的话，就是当时在夏令营的时候，有被当时给我们看的新校区的蓝图所吸引到。最后一个问题是我对我们项目的期待。首先我期待的当然还是我能够在这个项目里学到非常专业的知识，并且对自己的个人能力有一定的培养。其次，我对未来在意大利留学的一年也表示非常期待，也希望能够在异国他乡体验一下不一样的生活。最后我比较期待的就是我们院里又漂亮又有趣的女孩子们，希望早日可以和大家相见。